你以为呢这是一个保温杯啊，实际上你错了。你又以为呢它是一个电吹风，实际上呢它是一个吸尘器。你没有看错，这的确是一台吸尘器。大家好，我是一鸣，今天呢和大家分享这款长得非常像保温杯的米家随手吸尘器。说实话，这款产品还是非常有意思的。外观方面呢，采用了米家产品一贯的简约风格设计，整体的配色呢以白色为主。通过卡扣呢，你可以直接打开集成盒，方便你清理垃圾。同时呢，你也可以通过旋转的方式取下整个顶部部分，可以非常方便的更换和清理滤网。滤网的作用呢，就是防止灰尘或者异物进入电机。底部呢有一个 USB Type-C 的接口这一点是要给好评的。这也就意味着你可以直接使用手机充电器和充电线给它充电。配件方面呢，除了充电线以外呢，还有一套组合刷头，包括呢一个刷头和一个延长杆，你可以根据实际情况呢进行自行组合使用。比如呢，你可以拿起来直接吸，也可以装上刷头吸，也可以呢不装刷头，只装上延长杆来去吸。当然呢，你可以把延长杆和刷头全部装上去吸，这个呢随便你自己去选择。几天使用下来呢，发现米家随手吸尘器还是有很多地方值得分享的。首先呢，这款吸尘器的体积真的是非常小，体积和重量上呢，基本上和一只装满水的保温杯没有太大区别。大家可以看一下同时呢，它的直径只有55毫米，在实际使用过程中呢，单手握持没有任何问题。开关键的位置呢非常的合理，自然握持状态下呢，手指刚好落在开关按钮上，从开机到使用过程中呢，都可以单手完成。同时呢，集成盒也可以一键开盖，倒垃圾的时候呢，也不需要动手去清理这样的好处就是操作非常方便，同时你的手呢也不容易沾染细菌。其次呢，作为一款主打便携的吸尘器而言呢，吸力大小也非常重要。虽然米家便携吸尘器的体积非常小不过它的额定功率呢达到了120瓦，最高可以提供13000帕的吸力。总共提供了2种模式按一下开关呢会进入标准模式，再按一下呢会进入强力模式。接下来呢，我们就实际测试一下这2种模式下米家随手吸尘器的表现。可以说，作为随手使用的小吸尘器而言呢，米家随手吸尘器在吸力方面表现还是非常不错的。当然呢，你没办法拿它和大号的吸尘器相比，毕竟二者不是同一个定位的产品。而在续航方面呢，标准模式下充一次电大约可以使用半小时，而强力模式下呢可以使用9分钟。由于这款产品呢，它并不是作为你的主力吸尘器来使用，都是作为辅助吸尘器来随手使用。你不可能一次吸很长时间，差不多充一次电的话，使用上半个月到1个月没有什么问题可以说，就我目前的使用来看，对于这款长得像保温杯的吸尘器表现还是相当满意的。最后呢，我们来聊聊这款吸尘器到底值不值得买，以及在使用过程中呢需要注意的一些问题如果你现在家里没有吸尘器的话想要买一款吸尘器来打扫家里卫生，那么我建议你直接买一款大号吸尘器。这款呢显然不适合你来做全部清洁，而米家随手吸尘器我觉得更适合作为家里的辅助吸尘器来使用。可以给办公室放一个家里放一个，比如桌面或者沙发上不小心撒了食物残渣或者是一些灰尘垃圾之类的话随手拿起来就可以吸干净。另一个就是大型的吸尘器够不到或者不方便清洁的地方呢，米家随手吸尘器由于体积小呢，就能很好的发挥它的作用。我这几天发现呢，这个吸尘器呢用来清理笔记本的键盘非常合适。有时候吃东西或者不小心把一些脏东西撒在了笔记本键盘上，这个时候擦的话很容易把一些细小的颗粒扫进键帽的缝隙里。这个时候呢，用米家随手吸尘器就非常方便，只要随手一吸就能解决问题。经过我实测，如果你和我一样使用的是笔记本或者这种薄膜键盘的话，米家随手吸尘器清理起来效果非常好。同时呢，我觉得有车的小伙伴可以考虑给车里放一个，当你有清洁需求的时候拿出来随手一吸还是非常方便的。当然了，如果恰巧你财力雄厚的话，可以给办公室、书桌、客厅、车里各放一个，你就真的可以做到随手吸尘了。不过还是有一些地方需要特别注意的。第一个呢，它的集尘盒比较小每次吸完之后呢要注意清理。同时呢，不要用它去吸花生壳或者说一些比较大的垃圾，以免卡住这个吸尘口。另一个需要注意的是，千万不要拿它来吸水或者牛奶、饮料这些液体污渍，以免呢造成电机损坏。同时，我觉得这款产品还有一点需要改进的地方，就是开关键上方的这个状态指示灯呢，
不能显示具体电量，只能显示电量正常和电量低2个状态。如果能多增加几个指示灯，可以更加直观的显示高中低3档电量，我觉得体验上会更好。其他方面呢，暂时没有发现什么问题啊。总的来说呢，作为一款放在桌面或车里的便携吸尘器而言，米家随手吸尘器的体验还是非常不错的。249的价格呢，也非常具有性价比。以上呢就是关于米家随手吸尘器的全部体验了。最后呢，也别忘了一键3连支持一下。我是一鸣，我们下期见。